Hello， 大家好，欢迎你们来到本期的谢新月塔罗占卜。那今天呢，我为大家带来的这一期占卜主题，我们来看一下感情方面啊，来看一下最近呢有没有这样子的一个谁，他偷偷的在对你想念着。那么关于这一份思念，这一份想念，它其中到底包括着什么内容，以及你和这一位在想念你的他，在未来的一个短时间内呢，会有如何的一个关系的发展或者是进展。所以呢，如果你当前呢，比方说已经有一个你在乎的人，你可以通过今天的这个能量的测试啊，来看是不是这个在想你的他跟你现在所在意的人呢是同一位。然后呢，也可以来看一下究竟会是谁在偷偷的对你想念，他对你想念了什么，最后呢是一个关系未来的一个发展预测。那么如果呢在感情方面有需要的朋友呢就不要错过这一期的占卜啦。那如果呢你对这一期占卜也感兴趣，我们就来进入到今天的选牌环节。那今天的选牌呢还是和往期一样，我呢也提前的收集了一下你们的能量还有信息，然后呢把它们分别放在了你面前的这3副不同的塔罗牌组里啊。那我们呢从左往右分别是第1组、第2组，然后呢是第3组。从左往右分别是第1组、第2组，然后呢是第3组。好，第一副牌的朋友，今天为你们选的能量宝石是你面前的这个粉色的水晶粉水晶是第一副牌的朋友你们的能量宝石。那我们来看一下今天的这个牌卡里面是这个样子的一个状态我们可以去多看一下，多连接一下，看看你们去连接这个牌组的时候究竟在这个能量方面跟哪一个呢更有连接感好，这第一副。好，然后呢第2组牌的朋友，我们来看一下，这里是一个蓝色方解石的爱心OK， 蓝色方解石的爱心。好，我们往上推一点，然后呢我们把它放在这里好，要往前推一点。好，然后呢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牌里面的能量这个是来看一下，大概是这个样子的OK， 好。OK， 然后呢，第3组牌的朋友，我们这里是一颗茶晶，很漂亮的茶晶 ，OK。然后我们这里放在这里然后往前推一推 ，OK。好，希望大家可以看见。然后我们这里的能量大家看一下，是这样子的，right。好，那为了方便呢就是你们可以选到跟自己在能量方面连接最有感应最有连接的这个牌组呢，接下来我会建议你和我一起做一个简单的冥想。好的，让我们一起闭上眼睛，深呼吸，我们来连接一下宇宙的能量，然后呢让我们一起来问宇宙，宇宙请你告诉我，当下谁有在偷偷的对我想念？那么关于这份思念和想念里究竟有什么样子的内容？我和他在近期的一个关系的发展或者是推进，又会是朝向哪一个方向呢？请宇宙给我指引，请宇宙给我提点。感恩宇宙。好，深呼吸，睁开你的眼睛，看向你面前的这3副不同的牌组，用你的第一直觉去感应一下，究竟哪一副组牌，哪一颗能量宝石在当下呢和自己是最有感觉、最有对应的。那由于我们这边呢是一个大众占卜所以有一些朋友如果说
在选牌的时候呢，其中一副组牌和另外一颗能量宝石同时的呢有吸引到自己的话，我还是会建议你2组都听听看，因为有可能你的能量确实是被分在了2副不同的牌组里。好的，那如果呢你已经选择好了属于你的牌组，我们就一起来看谁偷偷的在对你想念。那我们待一会儿见。Hello， 大家好，欢迎选择到第1副牌组的朋友，你们呢选的是这个粉色的水晶。那我们呢现在就来连接一下啊，通过这一副你们选择的塔罗牌，我们首先呢来洗牌，连接一下这个在偷偷对你想念的人呢，他究竟会是谁？比方说你们现在当下是什么样子的关系或者是状态，关于这个人有什么样子的特点，我们来看一下宇宙当前呢给出的特别指引。好。好的，请宇宙告诉我们，选择到第1副牌粉水晶的朋友啊，那么谁当下呢在偷偷的对你想念啊？第1张牌是金币5的逆位。我听到这个人他在你危难的时候，你有可能呢怎么讲，有一部分的朋友可能是向他求取过帮忙，还有一部分朋友呢其实并没有真正的开口，但是呢他知道你有难，或者是他知道你那段时间很难，知道你那段时间过得很就是有点苦的感觉，但是呢我觉得这个人他并没有在，我觉得是那个机会当中伸出他的援助之手，他可能会那个时候有一点就是说对你没有真正的去做到，或者是做他可以做的。有一个能量呢是他可能是有一点什么苦衷啊，或者是有一点没有下定决心，因为我从这张牌里我仿佛听到这个人挺遗憾的，挺后悔的。第二个呢是我觉得这个人他因为跟你的一些我觉得是一些能量或者是一些事情吧，他现在其实过得也不好啊，他现在的状态也不怎么地。我们在讲啊，其实如果能够帮别人的话是一件很好的事情，但是呢有的时候我们可能会遇到没有那么大方的人呐，我们也有可能遇到自私的人呢，我们也有可能遇到的是对方可能有他的难言之隐啊。那今天呢我觉得第1张牌给我的能量是有一点阴郁和那种有点沉沉的感觉，他当下过得也不好。第1副牌的朋友，这个在想念你的人他当下过得不好，他有很强烈的那种忧伤，以及他现在过得也很苦闷，甚至有一部分的朋友呢，当前你们这个我连接到在想你的他目前可能经济上也有一些问题，或者是有状况，没有之前更好，他经济上也有可能出现了问题，可能是他公司里的问题，可能是他的银行出问题，可能他的贷款出问题现在的他其实是一个比较我觉得是很难的一个状态，他目前其实非常的需要别人来帮忙，但是我觉得这个人不一定开得了口，他给我的能量的感觉其实挺要面子的吧，应该这样讲挺倔的这个是金币5的逆位这是第1个。好，我们继续来看关于这个人谁在偷偷的对你想念呢？哇，第2个是宝剑1。这个人给我的感觉他仿佛明白了一个道理他觉得其实他那个时候应该把握你，或者是说他当下还是想来把握跟你的未来，想来去跟你诉说，想来对你解释，想来对你道歉这个宝剑1给我这个感觉。而且我看到这个人其实在你的这个能量里面，跟你之间的这个相互的连接里，我感觉到这个人其实在你的面前他还蛮有自信的，他的这份自信其实是你给他的，
第一组牌的朋友，我觉得是你给他的，也许你爱他爱得很深，也许你非常的在意过他，或者是你过去曾经可能把你的力量赋予他。有的时候人与人之间相处其实对方之所以能那样子对我们，其实也是因为我们那个时候允许了他，是不是？如果我们从这个角度来讲的话，我觉得这个人他其实是觉得你会给他一次新的机会，那么你们的关系是有可能，从他的角度，他认为你们的关系是很有可能有新的开始的，哪怕这个新的开始意味着很多的痛，很多的那种失望的难过的东西要把它给放下，我们所谓的很多的原谅和谅解，但是他还是觉得有机会跟你之间是有机会的。我在这个能量里感觉到他对你的一种自信心就是他觉得你会的，你会原谅他的，或者是你一定会还在乎他我听到这个信息好，我们的第3张塔罗牌出现了耶，是太阳牌的逆位。我觉得太阳牌出现在这个地方呢，代表着很多的希望，代表着很多的美好和向往。你们现在呢，其实第一副牌的朋友，我觉得你们可能对这个人还挺伤心的，挺失望的，或者是很难过。但是呢，你们关系里现在所有的阴霾，或者是那种迷雾的状态，又或者是那种伤心难过的过往在他的心中他都知道的，他非常清楚。但是我觉得这个人依旧对你们的未来是抱有希望的。太阳牌的逆位，为什么逆位？因为有很多的误会，有很多的错过，有很多的伤害他不是说跳过去就可以了的。就算你们2个人会有新的开始，或者是就算他想拥有新的开始，他也知道他伤到你，他过去所作所为是对不起你，是不对的，他非常清楚。但是我觉得太阳牌的逆位放在这边呢，还是更多的来自于他心里的一份希望。我看到的是在他心里会觉得说 OK， 2个人的新的开始是有难度的，是有挑战的，是有一些问题的有问题是待解决的，但是他还是觉得想跟你和好，想和你牵手，想跟你一起去看未来的风景，想跟你去拥抱一个未来。所以当前第一副牌的朋友，我觉得这是一个跟你之间有过比较多纠缠或者是纠结的一个人，他当前呢对你的能量还比较的强烈，其实我会觉得还蛮强烈的。而且我觉得这个人也许是在失去之后，可能渐渐的或者是方才明了你在他生命当中的重要性，以及你对他的那种好，其实不是每个人都能给得起的，对吧？有的时候是失去之后才知道珍惜其实这个不好，但是有的时候就会如此。我觉得第一组牌的朋友，这个在偷偷想念你的人是失去了你的人，他失去了你之后才知道你的好，而且在失去你之后他过得很糟糕。那么在这种际遇里面，他才能够去想到原来有你在的时候是那么的快乐，那么的美好，那么的可能你还打点了很多他的事，或者是你还帮了很多他。那么现在你们2个人可能断开了没有那么多的往来了，他才发现原来他失去了那么多我听到是这种感觉。那么第一副牌的朋友这个在偷偷对你想念的人呢，我们今天最强烈的一个星座能量是狮子座是狮子座。好，接下来呢，我们来用另外一副牌继续的来 channel 一下关于这个人的能量我们抽2张牌，谁偷偷的在对你想念感恩宇宙。好，请宇宙告诉我们，选择到第1组牌的朋友选择到粉色水晶的朋友，究竟是谁在偷偷的对你想念着呢？感恩宇宙。好，那我们今天的第1张牌呢是先驱者先驱者，然后我们今天是一个逆位的，让我来看一下这个能量是什么呢？ OK， 这个人
好，这一张牌出现以后呢，宇宙是这样讲的，关于这个人啊，他是先驱者的能量。首先我们来解读一下牌卡里自带的信息，他说的是这个人其实非常的不愿意承认自己失败，自己失去了，自己错过了，或者是自己被你甩了。OK， 他有这个能量，他不想承认他的失败，他不想关系就此就停止下来。如果第一副牌的朋友，你们两个人之间最后的离开是你先提的，那么这个人非常非常的不能接受这个事实，他可能在面子上觉得过不去，或者是他觉得就是他不能接受不能够接受被甩这件事情。第二个呢，关于这个先驱者我所连接到能量是在说什么呢？就说这个人他其实对于你可能曾经展开过非常热烈的追求，曾经他可能对你表达过非常强烈的喜欢和热爱，但是他却没有坚持到底。所以在你的这边，可能你会觉得这个人他的行为方面，从刚开始到最后来，前后相对比，反差巨大。他让你曾经爱得很热烈，爱得非常的坚决，但是呢，后来伤你也是伤得非常的深。我们所谓的爱得越深，可能这个痛和恨也就越深，相对等的。所以第一副牌的朋友，我觉得这个人可能他在自己的行为方面，可能真的有做得不好的地方。那么我也可以从这张牌里面看到，就是说这个人他的优点，可能是那种让你曾经很有安全感，或者是让你曾经感受到的那种炙热的爱，那种很快乐、很阳光、很温暖的感觉。但是在离开的时候，他就会让你觉得如此的冰冷，因为相对比嘛，曾经有那么的热，那么当他冷下来，就会感觉到更加的凉。所以第一副牌的朋友我觉得这个人他当前呢还在对你想念，一个呢是关于他的面子，第二个呢，我觉得这个人他是能够感觉到你对他的那种喜欢，你对他的那种深刻的爱。第三个呢，我也觉得这个人他在性格方面可能是有一点，就说可能不能够那么的持久他很热烈，但是他不够持久。那么在这一点上，可能是这个人在性格上的一个可能是不足吧可能是不足。所以看你们怎么样去跟这个人，我们所谓的去跟这种性格的人用什么样子的方法去跟他连接，对不对？好，第一个是先驱者的逆位。好，第二个我们再来看一下谁在偷偷的对你想念。好，第二个又是一个逆位的牌，那么这里呢是一个烈士OK， 这个的牌呢是说当前正在偷偷对你想念的他会有一点像是觉得自己受委屈了的感觉，他可能在这个关系当中自己肯定有做的不好的地方，但是呢他会有那种自我可怜的感觉，也就是说他把他自己放在了一个受害者的角色当中，他觉得他受了委屈，他觉得他比方说被你抛弃或者是说他觉得他没有被你真正的理解，又或者是说他觉得他自己现在这么的苦或者是这么的为难呢，其实他自己是一个受害者。从现在的这个能量来连接的话，我觉得当前可以看出，可能有一部分的朋友第一组你们现在这个对你想念的人曾经是一个比较自恋的人，给我的感觉这个人可能比较的自恋，比较的有一点自私的能量但是呢我觉得这个人同样的，我也可以看到这个人他的那种天真无邪，还有他的那种所谓的喜欢就会去行动，不会想那么多，不会考虑那么多的一种很年轻的能量。这个人不像是那种会计算的很清楚，然后每一个行动都要想好计划好才会付出，而是这个人给我的能量里有那种冲动，有那种因为喜欢而往前走，或者是因为当前的一种冲动的能量，就会去给出承诺，就会去可能是夸大其词的对你说非常非常炙热的话语，从而让你可能对他抱有了过高的期待。OK， 他使你对他抱有过高的期待，但是呢这个人又实现不了他又实现不了，他的能力有限，或者是他的情商有限他的这个持久力有限，那么导致了可能第一副牌的朋友对这个人比较的失望我会觉得你们可能对他比较失望。但是呢这个人我觉得好的来讲的话他并没有真的停止对你的喜欢，
他还是有一部分的执着在你身上，也有一部分的，我觉得是想要新的开始。他也明白，他也知道你对他好，你是真的喜欢，但我觉得这个人也是有一部分的这种面子问题、冲动的问题、不认输的能量也在其中包裹也在其中包裹着。好，那么看完这里呢，我们来看一下这个人他偷偷对你想念的内容是什么。看一下他究竟在想些什么啊？来，我们来连接一下这个人，他对你的偷偷的想念是什么样子的具体信息？好，请宇宙给我们指引啊！选得到第一副牌的朋友，这个人他对你的偷偷想念有哪些具体的信息呢？第一张牌是让我紧紧的拥抱你，或者是抓住你啊。那么这张牌呢，很明显就是我们刚才看到，其实这个人不愿意服输啊，不愿意放开你的手啊，不愿意就这样离开呀。我觉得这个人对你是有一份执着在这里的。第一副牌的朋友啊，让我抓住你，或者是让我拥抱你，让我把你给就是拥有你都可以啊 ，Let me hold you，不想让你走，就这种感觉，好。来，第二张牌是这个在偷偷的想念你的人究竟是什么啊？他说我太害怕跟你沟通，或者是跟你聊啊，我觉得这个人心里有愧。而且这个人他一定是有错啊，他怕跟你聊跟你讲。我觉得这边是这样子两个情况。我第一个呢听到是第一副牌的朋友，你们很厉害啊，你们很厉害，你们知道这个人的不好，你们能够立刻马上一针见血，说到这个人的痛点，说到这个人不好意思，说到这个人的错处，你们是那种耳听目明的人，你们可以立刻马上知道你那个地方做的不对。你不要想蒙混过关啊！你们以后一定是这种，那么这个人呢，他可能会觉得在你这里，他站不到理，说不赢你说不赢你，站不到理，他没有办法在你这个地方用语言让你能够去臣服他，或者是用语言让你能够去理解他，或者是被他有一点像是诱导觉得好像也是嘛，也不是你的错大家还可以去往前。你们很有原则，在他的心中觉得你们很有原则。第二个呢，就是有一些朋友我觉得这个人他也有可能会是一个不善言辞的人不善言辞有两个能量，第一个是真的不太会说，第二个呢就是爱面子，他知道有些话该说，有些话不该说，但是因为面子的问题，他不能说出对自己不利的话，也不希望承认自己错了，不想说觉得太没面子了，觉得不是我能说出来的话。他更多的可能是希望你能够主动一点当前他的如果是被动的话，就是面子的问题我觉得是非常明显的，就是面子的问题。不愿意去向你主动的承认错误，可能他没有办法去承认错误，他只能够说是用他的方式轻描淡写让你知道这就是我的承认错误，他没有办法像正式的在你面前跟你说对不起我错了，或者是我们开玩笑跪搓板让你原谅他，没办法做到。他是一个自尊心非常强大的人，没办法做到这一点所以他现在是非常害怕去跟你真正的聊，他可能更多的是希望你能够理解他，你能够去算了。对，好，最后一个，这一份偷偷的想念里面究竟有什么样子的内容呢？好，最后一个厉害了最后一个呢是他想对你说，或者是他的想念里面是我要把你显化出来我要把你显化出来，什么意思呢？就是说他可能用他的方式比方说创造巧合，比方说用你们共同的朋友去拉这个所谓的巧遇，或者是说一些传递的话语去劝说你，或者是去安慰你，或者是让你能够主动的给他一个台阶，让他好下来，让他好去比较有面子的来找你吧。
所以他在用他的方式，比方说他用他的方式去每天想你，希望你能够主动找他，希望你们能够在某个街角偶遇啊，希望你们有什么样子，如果是这边工作啊，或者是接小孩呀、体育馆呐，或者是你们平常有可能会碰到的地方 ，OK， 他想要去碰到你，遇见你，显化你，使你不得不去跟他聊天，使你不得不去跟他打招呼，然后他就可以顺其自然的往下说，就当这件事情没有发生过，然后就缓和这个关系我觉得这个人当前是有一点这个好，来，我们继续往下。我们来预测一下你跟他关系的未来发展你们关系的未来会是如何的展开，会不会有什么样子的发展，有没有什么样子的发展，或者是往哪个方向去发展呢？我们来看一下。好，我们今天2张牌看发展，我们来看一下宇宙怎么说，关于你们2个人关系的未来会是怎么样子的一个展开，会是如何的一个发展请宇宙给我们指引。好，我们今天的第一个牌在这里，这个是土元素7。这张牌呢，其实我觉得是一个比较，怎么说呢？它算是一个好的能量吧我觉得土元素7呢放在这个地方，说明这个人吧，我觉得在他的心里是真的没有放弃，没有真的说放弃离开。我觉得这个人在心里没有说离开，我觉得他想继续，非常强烈的一种感觉，他想继续。在未来的发展当中呢，你们的关系是有挑战的，比较像我们打个比方，就是那种7年之痒，可以继续，可以离开，但是呢，在这个地方，大家其实是需要去下定决心的。在这个土元素7这里你们2个人的关系一定是有过过去和曾经的。第一副牌的朋友，谁偷偷对你想念，这个人你肯定知道。你们2个人过去有比较多的这种相处，有比较多的一种在一起的一些相处和交往吧，甚至这个人也有可能是你的前任也有可能是你的前任。他当下呢和你的关系其实走在了一个有一点危险，但是呢也没那么危险的一个转折路口。如果你们关系当前有一个人决定算了，决定不再继续的话，那么这个关系是没有办法继续的。但是呢，当前土元素7它其实比较多的是预示着2个人要能够在心里愿意去为这段关系增加营养，增加元素。如果2个人当中都不愿意再继续的话，肯定不行。但是如果2个人心里都还有彼此，都还念彼此的话，只要你们有这个能量，只要你们愿意在我们所谓的具体行动方面无论是以什么样子的方式给出这段关系需要的一个能量，比方说对方制造了巧遇，你给出一点点的可能性，或者是给出一点点的那种愿意，或者是说考验他，无论是什么样子的只要给出一些能量，这个关系就一定还会继续，就一定还可以继续下去。所以第一副牌的朋友，我觉得在当前呢，你们其实是有对这段关系的主动权，你们要想清楚你们是否想继续，对吧？如果你们想好了继续的话，那么你们就用你们的方式去考验他，或者是测验他，或者是希望他能够做出什么样子的改变，提出你的要求，提出你的原则。那如果说你当前真的不愿意的话，那么非常的简单，我觉得你可以去结束掉这段关系，好不好？这个是第一个土元素7，但我觉得好像继续的能量还是比较强的继续的能量还是比较强烈的。好，我们来往下看这个关系的一个近期发展来，好，这个是水元素8，这张牌呢给我的感觉是放下过去，朝前看放下过去，朝前看，你们的关系会迎来变化。
肯定要变。如果不变的话，可能很多第一副牌的朋友都不愿意了啊。按照之前的那个方式，肯定有很多的不满，对吧？但是我觉得你们两个人的关系会变，未来你们的关系发展会朝着新的方向去前进。但是呢，还有一个能量也很重要，就是要放下过去对彼此的成见。水元素8讲的就是一个变化。如果我们抓着过去，无论是谁的错也好，或者是哪件事情也好，抓着不放，就没有办法去过这个河。我们看这个女孩在过河，水元素代表着很多的情绪。当对方希望我们原谅的时候，我们是否能够去放下，能否原谅？这个原谅并不是说好像他做过的错事我们当作没发生，不是，而是我们通过一种原谅的方式来让自己可以往前走，往前看。这个原谅更多的其实不是说承认或者是改变过去，而是放下过去，把过去放下。没有所谓的对错，没有所谓的得失，只有关系的前进。没有所谓的他错还是你对，还是他对你错，没有你跟我，只有关系的未来。所以我们今天看到非常非常多的蝴蝶非常非常多的蝴蝶在围绕着，我觉得是这段关系的一个未来。那么未来你们有路要走，你们有一个阶段要去过，你们要去慢慢的通过彼此能够接受的时间、速度和方法来疗愈自己的心，疗愈我觉得是彼此疗愈这段关系，让这个关系可以慢慢的继续的向前走入更加稳定、更加平顺的前方，所以是一个往前发展的一个比较好的一个势头。那当然了，因为我们这边大量占卜嘛，刚才我讲过，我觉得有些朋友如果说真的不想再继续的话，那么今天我们看到的圣杯8讲的是离开这段关系，讲的是放下这段感情。如果很多朋友在这边第一副牌的朋友，如果你当前觉得不想再继续，你不想再给这段关系任何的营养和机会的话，那么接下来这段关系的发展是忘记彼此，忘记或者是放下对彼此的思念，放下对彼此的这种纠缠，而是让自己走向新的方向、新的未来。这个新的方向和新的未来可能是保持单身，可能是迎接新的对象这个是水元素8。好，那我们最后呢来看一下第一副牌的朋友，可能当前呢，我觉得你们非常需要的是来自宇宙给你的指引和建议。所以呢，我们现在就来看啦。第一副牌的朋友，那么这个指引和建议的信息呢是给你的，就是你听这副牌给你的。我们来看一下，针对我们现在所看到的情形还有情况宇宙究竟给你如何的指引、建议和提点呢？感恩宇宙。好，来看一下第一副牌的朋友。好，第一张呢，我们抽到的是骆驼。宇宙说，请你相信你有你需要的，就是你需要的一切都是 OK 的，都是为你准备好的，它能够帮助你去翻山越岭，穿越沙漠。也就是说，当前第一副牌的朋友，如果这段关系你觉得是走在了最难走的沙漠地带，对吧？沙漠地带就是那种恶劣的环境或者是说当前可能你觉得爱的能量不够足够你觉得好像没有办法坚持，但事实上你能坚持过去，你能够勇敢的坚持过去，你要相信自己。而我感觉到就是前方就是胜利。很多朋友第一副牌的朋友，我觉得是继续往前走。如果你心里喜欢他，还在乎他，当前放弃呢其实是有一点早。只要你能够去，就有点像只要你撑住对方可能还是会先低头，或者是对方会拿出他需要的改变，他的诚意来给到你，你也能够去迎接，我觉得是你希望的那个美好的结果。当然了，这边呢这个骆驼的能量它也代表着前方的路不好走，因为毕竟是沙漠地带。可是如果关系真的出现问题的话我们也可以讲每段关系可能都会有它难走的地方，可是不是每个难走的地方都是选择逃避。也许穿越了沙漠就能看到绿洲，看到了绿洲也许就是新的地平线，就是新的一个景象了。那么你们的关系就可以转型，就可以去蜕变，就可以变得美好，对吧？所以我们今天看到这个是这个是骆驼给我的感觉是
第一副牌的朋友就是宇宙让你挺过去啊，挺过去，你可以的，不是说你挺不过去，宇宙说你要相信自己有能力挺过去，你有能力走过去，你有能力让自己变得更好、更快乐、更幸福，你要相信自己有这个能力，好不好？这是第一个牌啊。好，第二个我们来看宇宙给你的指引还有建议是什么呢？ OK， 第二张牌我们抽的是这个企鹅。企鹅说的是什么呢？他说这张牌就很厉害，是一个指引信息。宇宙在讲，其实呢，你过去当下所经历的这一段黑色的时间段，就是我们在讲黑暗期啊，这种是痛苦的阶段，或者是很难熬的阶段，正在离你而去。那也就是说，第一副牌的朋友，宇宙在告诉你啊，这段关系的未来是会越来越好的，你的未来会越来越好。当下和过去你所经历的是最黑暗的时刻，是你的人生情感的至暗时刻。那么只要你挺过去，我们看到这个骆驼嘛，只要你挺过去，只要你坚持下去，只要你继续的勇敢的保持一颗积极的心往前走，相信自己啊，该原谅的去原谅，该放下的去放下，你将迎来美好，你将迎来蜕变，你将迎来的是轻松快乐的未来，这个前方非常值得你去期待。 OK， 这个不好的能量，不好的时间段正在离你而去，那么越往前就越美好，越往前就会越快乐，越往前就会越幸福。所以请所有第一副牌的朋友吧，我觉得是坚持相信自己啊，坚持相信自己，未来的美好在等你到达。好了，那这里呢就是第一副牌的朋友，我为你们今天呢所连接到关于这个谁在偷偷的对你想念啊一些相关的信息啊。那么希望这个能量呢能够对你们是有所帮助、有所指引的，也祝福所有第一副牌的朋友加油，挺过去你就能赢，挺过去就会越来越好哦。那我们下期再见，拜拜。Hello， 大家好，欢迎选择到第二副牌组的朋友。那你们呢选的是这个蓝色的方解石。好，我把它放在一边。那今天呢我们要来连接的是谁在偷偷的对你想念。那么我们今天呢首先来用一下你们选的这一副塔罗牌，我们来找到这个偷偷对你想念的人，我们来看一下他究竟是谁，他跟你当前是什么样子的一种关系，或者是什么样子的一种状态啊？我们来找到这个人的相关特质。如果你心里有这样子的一个他的话，你也可以来对应一下，这个在偷偷对你想念的人是否是和你心里所想的他啊是一致的呢？我们来看一下。好的，请宇宙告诉我们，选择到第二副牌的朋友啊，谁偷偷对你想念啊？谁偷偷的对你想念？来，我们今天的，哇塞，今天的第一张牌是死神，然后呢，我们今天的第二张牌呢是宝剑9 ，OK， 好，我把它放在这里，宝剑9。然后我们的最后一张牌来看一下啊，先从塔罗牌里连接一下，这个是谁在偷偷的对你想念呢？然后是一张宝剑1，好，然后还有一张月亮牌，我们来看一下，这个人是谁啊？我觉得当前吧，第二副牌的朋友，这个在偷偷对你想念的人，他找不到方向啊，他找不到方向，摸不着头脑，不知道你当前对他究竟是什么样子的一种想法，或者是你究竟对他是什么样子的一种情谊，你想跟他怎么样去发展呢？我觉得这个人心里非常的困惑。当前呢，他偷偷对你想念吧，其实我觉得这个人他仿佛觉得你们的时间不多了。也就是说，也许当前第一副牌的朋友，就是你们之间可能发生过一些事情，然后呢，这个人有可能第一个吧，他可能要走了；第二个呢，我听到就是说他觉得
你可能已经放弃了他，或者是你已经比方说觉得他不行，或者是你觉得对他没有感觉，或者是说你给过他机会，然后他觉得他也努力了，但是你还是觉得对他没有感觉。所以我看到其实这个人是觉得跟你希望不大啊，他觉得跟你希望不大，或者是他现在非常的迷茫，他不知道他究竟应该是怎么样去让自己，就是说他的那个情感，或者是他对你的那种感觉吧，就是让你知道，或者是你能够读懂他的心。有一部分朋友呢，其实第二副牌的朋友，我觉得这个人有可能是一个暗恋者啊，他暗恋你，或者是说他觉得在你身边，就是说他很想你能够看懂他究竟是什么样子的意思。要么呢就是你看懂了，但是你不想承认他，或者是你其实觉得好像没有办法跟他发展。要么呢就是说你没看懂，比方说这个人他以朋友的身份在你身边，或者是以同事的方式，或者是以同学的方式，他觉得其实他的意思不仅仅在这里，但是你可能一直理解他就是朋友，或者是同学，或者是同事，所以他现在是非常的迷茫，非常的困惑，不知道怎么样才能够把，你看我们这张牌月亮嘛，月亮代表我的心啊，对不对？我觉得他的心意啊，就是不知道该怎么样去让你真的明白，仿佛他被关在了门的另外一边啊，我这边感觉到被关在了门的另外一边，出不去。这扇门呢，其实能够去打开的人是你，但是呢，他被关起来了，就是他被关起来了，他在门的另外一边，他很希望通过月亮来把自己的情感，来把自己的心意传递给你，但问题是你得愿意打开这个门，愿意看他才行，愿意以另外一个眼光和角度去看他才行。我觉得有一部分朋友啊，第二组牌，因为我们这边是一个大众占卜嘛，所以我也感觉到不同的信息啊。有一部分的朋友呢，其实我觉得你有在偷偷的观察他，或者是你偷偷的在关注着他，又或者是偷偷的在看着他究竟是怎么回事。也许你懂，但是呢，你还没有去采取行动，或者是你还想再看一看。还有一些朋友呢，我觉得是关于这个人呢，有一个硬伤，这个硬伤有可能是他要走了。我这边感觉到他要走了，跟时间有关系，他要走了，他要离开了。那么如果他要是走和离开跟你两个人有异地的话，也许对于第二副牌的朋友，你们根本就没办法接受，没有办法接受异地恋，没有办法接受他的离开，没有办法接受这段感情就是仿佛没有开始就有可能结束的这种风险，对吧？没有人想去有这种还没开始就要异地，还没有开始就分隔两地，或者是没有开始可能就知道这个人比方说时间到了就会离开，这种感觉很不好，有这种能量啊。所以当前呢，其实我觉得在这个人的能量里，我也看到他其实很迷茫，我觉得他现在是把自己困于一个囚笼，其实他可以出来，他可以去比方说放下呀，或者是他也可以去选择心硬起来呀，或者是选择做决定啊等等，但是我觉得他非常的就是不舍得，非常的不舍得，他明明可以过得轻松一点，过得潇洒一点，或者是不用那么的去牵挂于你吧，也可以这样讲，但是我觉得他做不到，他就是很牵挂你，他就是很想，可能就是有的时候就是当这个缘分来的时候，有的时候我们可能是对别人大家想一想，就缘分来的时候，可能你也没有办法去轻易的移开你的目光对某人，对不对？那么当前就是他没有办法轻易的把他的目光从你的身上移开，所以你对于他来讲可能是一个很强烈的诱惑，或者是你对于他来讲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角色，可能你能读懂他，可能你能够去理解他，可能你能够在比方说共同的经历，或者是说你能够去明白他的心意，你能明白他的苦衷，有的时候这种被深深的理解的感觉也非常的奇妙，对吧？所以我看到这个宝剑9就是困于他思想的一个境界困于思想的境界。其实这个人应该是一个很成熟的人，或者是一个很聪明的人，但是当前的他没有办法在你的面前去做一个聪明的人。我们在讲一旦有了感情，可能那个人就会变得很笨。为什么会变笨呢？其实有的时候不是变笨了，而是我们不想去那样想那样做，我们希望能够以真心的或者是以新的这种方向来判断和做出决定，或者是展开行动，所以不再是对付比方说外面的人，或者是像就是
用那种心计吧，是不是？因为我们要去所谓的心动了，对吧？所谓的这个心里有了情感，所以没有办法完全的去保持那一份理智。那么当前呢，其实这个人啊，他心里知道你们两个人可能也不容易啊，这个关系走到现在也不容易。然后呢，也知道这段关系仿佛是在迷宫里面一样，这个人给我的感觉像迷宫一样，就是两个人的关系往前一下又退回来啊，退回来，然后又往前一点点，就是来来回回，来来回回。所以这个人当前呢，也是说可能也很想去拨开这个云雾，把所谓的迷宫打破。所以我觉得当前呢，其实有一个能量是什么呢？就是这个人他其实啊，我觉得他有可能是很想去戳破一个迷障，或者是把你们两个人可能都知道，但是又不敢说的那句话，他挺想把它给戳破的。他挺想去大声的去问你究竟是怎么想的，或者是很想去勇敢的去面对一次。有的时候表白的能量其实还是就不是每个人都有勇气表白。我觉得当前的这个人挺想知道就是一个真相，他很期望知道你对他的真相，你对他真实的想法，以及这段关系未来究竟有没有可能突破重围，走出这个迷宫啊，来到这个我们所谓的出了这个暧昧期，出了这个所谓的不是很清楚，不是很明白的这种猜，你猜我，我猜你，暗恋，对吧？能不能够有一个明确的未来？能不能有一个明确的一个信息，来所谓的让自己放手啊？如果你对他没有那个感觉的话，他可能就放手；要么呢，就是两个人好好走。我觉得这个人当前是这种感觉啊，是这种感觉。好。OK， 这个呢是我们塔罗牌里的能量啊。那我们今天的这个第二副牌的朋友啊，今天我们的这个星座能量，就是我们今天看谁在偷偷对你想念嘛。那么这个星座能量今天呢，天蝎和双鱼啊，天蝎和双鱼。那么天蝎和双鱼呢都是水象星座。那么水象星座人呢，其实是非常注重情感，非常注重这种感觉的。所以有的时候可能他自己也是对自己的内心里的一些东西，我觉得是不能够用一个很具体的东西把它描绘出来，就是那种感觉，那种感觉在带领着他，那种感觉在让他，我觉得是陷入了你的那种能量磁场里出不来。OK， 陷入了你的那个磁场出不来啊。好，我们来看一下。会不会有朋友这边我还听到，刚才我又连接到一个能量啊，就是有些朋友在怕他，害怕这个关系，或者是害怕这个人，不是不喜欢，是怕，可能有什么东西让你们觉得没有安全感，或者什么东西让你们觉得很担心。也许这个人的能量啊，他的这种情感，这种水元素的能量很足够，所以也许你们也知道，一旦你们让自己的这个所谓的心打开，可能这段感情就会走得很深。就像我们在讲，一旦我们真的是动了真情，真的是动了真心以后，其实也是挺可怕的。因为一旦我们动了真情和真心以后，仿佛我们的心就没有那一层保护罩了，对不对？仿佛就进入了那个所谓的那个情绪里面，那么我们可能就会很敏感，或者是很怕受伤，因为对方有了伤害我们的能力。那同样如此啊，同样如此。那么这个人，我觉得他仿佛也已经觉得说，在你这里他没有办法去用那些伪装啊，那种所谓的什么保护罩啊来保护自己的心，而是他现在就是迫不及待的，或者是他知道自己已经没有办法控制自己的这种情绪啊，或者是自己的那种喜欢的感觉啊，想要去看向你，想要去亲近你，想要去弄明白弄清楚究竟你对他是什么样子的想法。 OK， 相互的啊，相互的。来，我们来看一下这个人究竟是谁呢？谁在偷偷的对你想念啊？我们来问一下宇宙，这个人是如何的一个样子啊？好，我们今天看到这是一个 mediator， 他是一个中间者或者是一个调停师。这个人很会协商，
这个人很讲究公平，很讲究策略，而且这个人情商很高，很会跟人打交道。他其实是一个，其实这个能量很像什么呢？很像那种我们所谓的能够从双方的角度去看这个问题。这个人其实挺能够理解你的。第2副牌的朋友这个人情商很高，我觉得他很聪明，很聪明。他能够理解你的顾虑，他知道你的考虑是什么，他知道你为什么可能当前还没有接受他，又或者是说当前你在犹豫着什么，你在担心着什么，你在害怕着什么，他心里非常非常的清楚。正是因为如此，他能够看到他的，比方说欲望，他的想要，他的心理的那种希望，也能够从你的角度看到你的担忧，你的不能够现在决定的一些东西，所以他并没有逼你。这段感情对方并没有逼你，对方并没有去希望你能够快一点，或者是希望你能够对他更热烈一点。相对应的，我觉得这个人其实一直是一个比较中立的状态。这种中立的状态呢，我觉得是一边可能会让有一部分第2副牌的朋友有一点迷惑，就说你既然对我有这种感觉，为什么你不再前进一步？你为什么不再多主动一点？你为什么不再多热烈一点呢？那原因是什么呢？这个人需要公平的爱，他知道自己可能已经爱得不能够自拔，或者是自己已经陷入了你的那种能量里面，他已经掉进去了。那么他现在要什么？他要公平。那我爱上你了，你有没有爱上我呢？如果你没有爱上我，我为什么要在这个地方把自己陷入了这种所谓的这种你的能量的你就是那种漩涡里面去，把自己全部都放进去，但是你却还没有入局。那对于他来讲，他是绝对不能接受这件事情的。所以当前我觉得第2副牌的朋友，这个人挺聪明的，而且他非常的有策略性，而且呢，我觉得这个人挺会保护自己的。虽然很爱，但是还有一份理智，可以很爱，也许他现在已经爱的不能够自拔了，已经被你迷得七荤八素的但是呢，他现在并没有说忘记了那一份理智，而是他现在在寻求你的加入。一段关系是需要2个人共同努力的，他非常清楚，所以他可以做他这边的一半。但是你呢？你有没有加入进来？你有没有真心的为他？你有没有真的爱他？你有没有真的关心他？你有没有在这段关系当中真正的给出你的能量呢？他现在在等待你的回应。所以我觉得这个人挺像一个暗恋者，挺像一个你周围的一个还蛮亲近的人，你对他的感觉应该也不错。而且我觉得这个人应该是之前跟你没有什么就是纠结或者是瓜葛的，而是一个比较静心的一个新的朋友。那么当前我们这个 mediator， 我觉得他给我的能量还有个什么感觉呢？就是说在感情里吧，其实他有一份理智在感情里有一份理智，这一份理智呢保护了他，也我觉得是在邀请你加入，所以他现在是用一种以退为进的方式我觉得在跟第2副牌的朋友你们之间在做的这种情感的拉扯。 OK， 好，第2张牌 OK， 第2张牌是天使的逆位我们来看一下天使的逆位是什么呢？表现的非常的无辜表现的非常的无辜，表现的像天使一样，其实他会有一点什么误导你，或者是误导别人。那说明什么呢？这个人会好，跟大家讲一下这个人会怎样这个人呢可能会比较的装弱，装无辜。当然用装这个字呢可能稍微有一点重了那什么样子的感觉？就是说他可能比外面人看起来的要成熟稳定。刚才我看过这个人其实是个策略家嘛，他非常聪明，他不是说我爱上你，然后我就不顾一切的爱你，然后我不管我自己，不会。他爱上你，他也要爱自己，他也要照顾好自己，所以他已经付出了，他现在不动了，他干嘛？他等你付出，对吧？等你入局，等你加入进来。那么当前他是以退为进，所以他的这种无辜这种天使的眼睛呢，很单纯的感觉很无辜的这种能量其实是什么？其实是在争取他的最大利益。但是他也没有错我觉得这个人也没有错，因为感情关系里就是需要2个人一起嘛。所以我觉得这个人他在无辜的天真的表面之下藏着一份成熟藏着一份成熟。还有什么？我们看一下
这个人有这个能量啊，这个能量是什么呢？就是说他希望你听他的。这个人有很强的控制欲啊，这个能量就非常像天蝎座的能量，有很强的控制欲。他的这种控制欲，他控制的是什么？他控制的是你的心，他控制你的情感，他控制你的这个思维的导向。这种控制藏于无形，因为是水象能量啊，没有什么所谓的线，就是用一种情绪的拉扯以及进退的这种方式啊，来让你依他，不是服从，是依着他。比方说现在他开始后退，他开始变冷淡，他开始有一点不动了，或者是他开始有一点点装无辜了，好可怜呢，或者是不开心了，他也是用这种方式呢，在让你依他，给他一个明确的答案呢，或者是爱他多一点呢，对不对？或者是有一个什么样子的条件跟时间有关的，算了呀，不再去纠结呀，不再去坚持啊，从而得到他想要的结果。他很会为自己争取利益的啊，第二副牌的朋友。但是呢，我觉得他还是有一份公平在自己的心里啊，并不是说让你吃亏，而是他自己不想吃亏太多他不想自己吃亏太多，但是他也不会让你吃亏，他要的就是这种双赢，大家公平一点，我爱你也爱不能我一个人把你宠坏，然后你就 OK 不管不顾，我就一味的去要你的好，不可以。他希望是我付出了你也要付出，我爱了你也要爱，我想你了你有没有在想我呢？是这样子的感觉这个是天蝎座双鱼座的能量很强烈，水象的第二副牌的朋友，你们所爱的这个人水象能量非常强。其实这张牌 Angel 很强烈的天蝎跟双鱼的能量，非常的水象双鱼的能量有的时候也是这种感觉很像天使一样，非常的那种感觉跟他在一起就是无所不能说的感觉就是自己可以跟这个人能读懂我的心，但事实上这个人其实是有很深层的能量在他的这个表面之下藏着一份成熟，我可以这样讲就是这种感觉。好，来，接下来呢，我们来看的是什么我们接下来看他对你的想念当中包含哪些信息，这份想念里面究竟有什么具体的内容，我们来看一下，看看他的想念里都在想什么呢？好，感恩宇宙。看一下。好，第一个是 no 这个是红色 no， 我觉得很像一个警告很像一个警告。我觉得这个人心里当前对你们的关系是拉响了红色的警报这个红色警报比较像什么呢？就是戛然而止，可能有些东西不能再做了，有些线不能再跨了，有些原则不能够再破了。因为如果再继续下去的话，要么他受伤，要么你受伤，要么你们两个人关系就会比方说出现什么问题。那么现在他呢，就是红色的警报拉响了 no， 他需要知道你到底是怎么想的，你究竟是怎么样的去看他，怎么样去看这段关系的可能和未来。他必须当前知道更多的信息，他才能够去做决定，他才能够去计划和安排。我觉得这个人非常像当前是一个停下来的感觉，而且是突然停下来。可能他之前对你非常的好，非常的热情，非常的主动，但是现在的他是突然停下来我们这里是个 no 好，再来，他对你的想念里面究竟有什么样子的信息和内容呢？请宇宙给我们指引感恩。好，这张牌说的是我太害怕去说意思就是说，可能有些朋友当前呢，或者是你过去曾经问过他一些指引性的问题，比方说你究竟是怎么想的呀暗示的抛过一些球，或者是希望他能够去主动的向你表白他的心意，但是他非常的怕，可能是很害怕丢面子，可能是很害怕失败，可能是很害怕丢脸，或者是说里面有一个硬伤。因为这张死神牌给我的感觉是你们两个人有一个什么样子的问题，这个问题其实在当下近期是很难去解决的，这个问题是你们关系里的一个阻碍，
无论是你还是他，都要背负这个问题所承受的一些东西。所以也许他很害怕去讲跟你聊的话题是有关于责任，有关于这个所谓的他要付出的东西，他要承诺的东西，或者是一个很重的话题。这个话题非常的沉重，这个话题非常的不好去聊，因为一旦聊的话，可能会影响你们的情感，或者是这个关系就没办法再继续了。所以他非常的怕去说这件事情，而是他想把这件事情放下，或者是掩藏起来，或者是暂时先不要管它。所以从这张牌里面，我也觉得有一点点逃避。而且我看到是这个人知道你在乎着什么，他其实心里知道你在乎什么，你非常看重什么，或者是你不能接受什么，他知道。所以他现在短期也没有办法解决这个问题，所以他也不想说不明白，给不了你想要的那个答案，或者是那个承诺啊。这个是7号牌。最后一个，这份想念里有什么样子的具体信息和内容呢？这张牌说的是流言蜚语啊，只会让这段关系更加的伤啊，流言蜚语只会更加的伤害彼此啊。那么这张牌说明什么呢？在你们的关系当中存在他人的干扰。这个他人的干扰啊，不限任何人，可能是家人，可能是朋友，可能是同事，也有可能是一些乱七八糟的话啊。那么当前呢，他说的是流言蜚语只会让这段关系更伤，只会让他更伤，只会让你更伤。那么这张牌说明什么呢？他不希望你听别人的，他不希望你被别人所干扰，或者是影响你的判断，他更多的是希望你能够听他的，在他的这种引领之下，让这个关系走入你们共同理想的一个阶段和状态里去。而且当前呢，这些流言蜚语应该是对他非常不利的，而且呢，这些流言蜚语可能会伤害到你的心，或者是影响你对他的真实判断。第2副牌的朋友 OK， 流言蜚语啊，说明有外界能量的干扰，甚至有人反对你们的交往。好，我们来看今天的接下来的小问题啊。这个小问题是说，我们来预测一下你和他关系未来的短期发展，就是接下来啊，近期这个关系有可能是怎么样去发展啊？我们来看一下。好，我们来抽2张牌看一下啊，你跟他的关系近期会有什么样子的发展呢？会往哪个方向去发展？有没有什么样子的变化？我们来看这个。好，那么我抽到的是土元素2啊，这张牌是典型的了，怎么讲呢？都管着，都顾着。我觉得这张牌其实这在告诉我什么呢？就是你们2个人之间的这段关系啊，有一个什么样子的阻碍。这个阻碍呢，在短期内是不可能被解决的，就是不好解决。所以呢，你们2个人是一边在承受着这个阻碍，或者是这个关系里的一个问题啊，一边呢也在发展着这段关系，很累。说实话，心累啊，爱这个人心累，他爱你的话，他心也累，但是呢，又不愿意放手，又不愿意轻易的去离开，所以是有一点。我觉得是有一点疲态的感觉啊，这个土元素2。但是呢，我觉得这是你或者是他心甘情愿的，因为没有办法离开，但是又没有办法解决一个问题，所以只能都抓着，都放在自己的肩膀上承担着啊。但是我觉得他还是非常欣赏你，欣赏着这段关系，或者是说，当前来看的话，我觉得不放手对于他来讲更加的舒服。就是他没有办法现在就放手，放手对于他来讲就是痛苦，他就会流眼泪，他就会心痛，所以他没有办法放手，所以他抓着，虽然累，但是他愿意啊，他就想抓着啊，就想抓着不放手，好不好？就是这个土元素2啊。然后我们再来看近期的这个关系啊，会如何的发展？来看一下，有没有什么样子的变化？来自宇宙的指引是什么？金币10这张牌呢，再一次的说明什么？
你们两个人在近期会再一次的遇到问题，这个问题是有关于家庭的，有关于父母的，而且金币石讲的是什么？反对啊，金币石讲的是反对，流言蜚语里的反对。金币石是在讲你们两个人可能所谓的这个门当户对的能量呢，也有一定的限制。我们在讲有的时候可能父母或者是这个老人家或者是这个长辈可能是比较看重所谓的门当户对但是呢，金币石出现在这里，说明你们两个人有一个什么样子的条件不怎么匹配，不怎么合适。那么在这里呢，可能你们两个人也觉得，如果是往这种稳定长久的关系去发展的话，这是一个硬伤这个是土元素石，可能家人不是特别的赞同亲朋好友也不是很支持而且这段关系在这个土元素石这里看到什么？就是在条件方面的匹配度不高。有一个什么样子的能量，让你们两个人就是非常的觉得就是不合适，可能走不远可能走不远。也许就算你们现在勇敢爱了，也走不远，或者是不一定能够不一定能够看到那个最美好的结果。所以两个人可能都有一点犹豫和后退土元素石的逆位。而且今天我们看发展里面两个牌都是土元素，说明现实的问题当前对第二个牌的朋友，你跟他的关系阻碍是最大的。那么讲到这里呢，我们最后来看的能量是说，宇宙当前呢给你的指引，宇宙当前呢给你的建议怎样去面对这段关系呢？怎么样去处理这段关系呢？或者是有什么地方你要特别的注意呢？我们来看一下我们让宇宙给我们一个指引和建议信息。OK， 第一个我们看到是这个 Kiwi 这个是那个新西兰的那个Kiwi 鸟它讲的是什么？他说呢，就是下一周宇宙说请你下一周每天步行去做一个冥想。意思是什么呢？就是不要想太多不要想太多，让自己放空，不要焦虑不要焦虑，让自己放空。在未来的一个星期里呢，就是好好吃饭，好好睡觉，好好工作，好好学习，眼睛就盯着眼前的事情，不要想太多有关于你们的以后和未来。想了，当前呢也是可能有一点没有太多的用处。那既然这样子，我们何必去焦虑还没有来的问题？我们还不如好好的把每一天低头过好。就是像那个捉那个米就是这个 Kiwi 鸟，就像那个，或者大家也可以想那个公鸡就吃那个米每一颗每一颗每一颗一个一个的啄下去。就是我们去工作，去生活，去学习，想那么多干嘛呢？如果这个人他能够把问题解决好，能够把事情安排好，平衡好，那么你们两个人的未来很多事情解决了，也许就我们所谓的拨开云雾见青天，这个迷宫就破了。如果有些事情他没有能力解决好，第二个牌的朋友，你也没有必要为他牺牲太多，付出太多。毕竟现在的他可能现在就是我感觉到这个关系他入局很深，是他没有办法移开他的眼光，对吧？他在暗恋着你，他在欣赏着你，他不愿意放开你，他在抓着你，而你要做的就是选择。如果这个人给出的条件和他的这个 offer 不够好，你没有必要去委屈自己。那么如果他能够给出你要的那种价值，或者是他能够给出你需要的那种你的需要能够被他满足的话，那么就可以继续所以不要去因为未来的一些东西而焦虑，要在接下来的一周好好的过好每一天，多去冥想，多去放空，少一些焦虑，让自己活在当下这个是第一张牌 Kiwi。好，宇宙给出的第二个建议是什么呢？第二个建议是一个变色龙这张牌讲的是什么呢？不要主动变化，而是接受以及跟着环境的变化而改变，这个是变色龙。那也就是说，其实第二副牌的朋友目前呢在对待这段关系的时候你们要灵活一点
你们要能够适应这个环境，适应这个周围。而且我也觉得在你跟他之间的这个背景信息里面啊，就是周围的流言蜚语，还有那些影响和干扰这段关系的一些事情，关系很复杂。你们要做的并不是去就是比方说用你的想法去操控或者是引导主动的去攻击，而是说适应这个环境和能量。比方说外面要是有一些什么不好的话的话，你就要退，不要去跟他们硬拼，不要跟他们争一个什么输赢或者是对错，对你不利，还不如让自己隐藏起来啊，他们说什么就是什么咯，我不用太过于多的去强调他们怎么想我怎么想，我只过好我的日子。有些事情啊，与其你去处理，不如让他来啊。这张牌给我很强烈的能量是，与其你去处理，不如让他来。你要做的是顾好自己，至于这些外面的环境里的一些事情，你适应，然后呢，你随着变，把问题丢给他。因为我觉得这里的问题可能更多来自于他，是他的问题，是他这边有问题。那么如果是他这边有问题的话，他得解决，不是你的问题啊，不是你要去操的心，你要做的就是顾好自己。好了，那这里呢就是第2副牌的朋友啊，今天帮你们所看这个在偷偷对你想念的人相关的一些能量和信息。那么希望这个能量呢能够对大家有所指引，也祝福所有第2副牌的朋友在未来的一周好好过好每一天，顾好自己，相信宇宙啊会给你最好的安排。那么这里呢就是我们今天占卜的所有的能量和信息。好，那我们今天呢就讲到这里，我们下周再见，拜拜。Hello， 大家好，欢迎选择到第3副牌组的朋友，你们呢选的是这个茶金。好，放这里。那今天呢我们要来连接的这个能量是说有谁在偷偷的对你想念啊？我们来看一下这个能量啊，究竟是谁呢有在偷偷的对你想念？好，我们来一起洗牌。好的，让我们一起首先来连接一个这个在偷偷想念你的人啊，他究竟是谁？好，我们的第一张牌是权杖1，第2张牌是金币皇后，第3张牌是星星。 OK， 我觉得这张牌就是这一组牌吧，给我的能量的感觉，这个人对你啊，第一个呢就是有一部分的朋友他对你一见钟情，还有一部分的朋友呢，这个人非常的爱你啊，非常的爱你。可能这边有一部分朋友在测的是你们的男朋友或者是女朋友吧，或者是你们的老公和老婆吧，因为我觉得这个人他对你很愿意付出啊，他对你是非常非常愿意付出的。这个人当前呢给我的感觉是疗愈好了，而且他现在呢非常的平静，他对你们的关系的未来是充满着希望的，他认为这段关系呢是非常非常滋养他的，而且这段关系啊，我觉得是他能够在里面找到他需要的那份宁静。然后我们第3组牌的朋友，今天第3组啊，你们现在想连接的这个偷偷想你的他，最多的星座能量呢是水瓶座。其实他知道自己想要什么，他非常幸运，他找到了他想要的那一个，所以我觉得这个人是很想去好好的把握。OK， 他非常想好好把握。其实我们今天的这张权杖1给我的感觉啊，是一见钟情和女帝的一个结合啊，是一见钟情和女帝的结合，不是所有的一见钟情都走不好，都是冲动。有的时候呢，那一眼可能就已经决定了他这一生的那个爱人，对吧？我觉得这个人对你非常多的热情。第3组牌的朋友啊，这是一个我觉得从开始到现在都发展的很好的感情啊，就是从刚开始你们2个人见面，你们2个人熟悉，然后慢慢的去了解，慢慢的成为朋友，慢慢的发展啊，我觉得这一路走过来其实都不错，而且你们可能对他的评价也很高。这个人给我的感觉，他对你的这种情感和情绪一直都很稳定，
一直在很持续的去输出他需要给予这段关系的能量和营养。他有非常多的热情，我们这里是一个火元素1，它也代表着一个火元素无限的潜力，是一个新的开始。所以呢，这个人啊，给我的能量是他过去曾经可能有过伤害过他的情感，或者是不好的情感的经历，但是遇到你之后，他其实在你们的关系当中得到了非常好的疗愈跟滋养。你让他看到了可能性，你让他看到了感情的美好，你让他看到了未来的希望。所以我看到这个人愿意去在你们的关系里投入他的情感，他的爱，他的资源啊，他所有的东西他都非常愿意去给予的。而且呢，我看到就是这个人其实他可能会比较把你当做就是他未来，比方说他的老公啊，或者是他老婆啊，这样子的一个很正式的情感对象在跟你发展着。也许他也很希望跟你未来是有小孩的啊。我们这里是一个权杖1。第二张牌呢是金币皇后，我刚讲过，这个人很愿意为你付出。而且呢，我看到这个人啊，他其实有很多的怎么讲呢，就是照顾人的能力。可能他很会做饭，可能他很会去帮你解决问题，可能他非常的会去安排你们的这个业余生活，可能他很会去比方说聊你喜欢的话题啊，他会根据你的喜欢或者是你的喜好来安排你们两个人的一些生活啊。那么同样的呢，我也觉得这个金币皇后给我的感觉是非常的稳定的。很多第2、第3组牌的朋友啊，我觉得你在他的面前找到了你需要的安全感，你找到了那种归属的感觉，你找到了回家的感觉。也许当前不仅这个人对你的评价很高，你对他的评价也很高。也许你现在对他心很定很定的。今天你来看这一期占卜呢，也是想看一看对方有没有在想你，而你的心里当下其实也已经在想着那个人就是他。这个人给我的感觉，他的能量啊，他的这个年龄和他的成熟度都还不错的。有些朋友呢，可能这个人年龄是比你大一点，有些朋友呢是这个人他也许年龄跟你差不多，或者是比你小，可是他很成熟，他很稳定，在感情里的他是一个非常成熟非常稳定的人。那么在物质的层面里啊，我觉得这个人其实应该是基础很稳定的。他有稳定的工作啊，或者是他有一个房子哦，或者是说他的家庭背景也很好啊，他在经济方面条件是很好的。那么最后呢，就是这个星星牌啊，最后是星星牌。我觉得这个人的心里有一股内在的韧劲，就说无论他过去曾经经历过什么样子的打击，或者是生活里可能遇到过如何的挫折啊，他都是一个蛮有自我疗愈能力的人。他可以去疗愈好自己，他也知道有些事情应该去疗愈，有些事情他需要去更加真实的去面对自己的心。在生命当中，我觉得当前的第3组牌的朋友，你们正在和一个很成熟的人去相处。这个人啊，他其实已经能够明白生活里的所有的一切其实都是一个所谓的帮助他去找到真实自我，或者是帮助他去明白他自己究竟想要什么的这样子的一个过程。无论他过去所经历的是什么，我觉得这个人他已经现在可以去相当好的吸收、总结和归纳。在这张星星牌里面，我还看到什么呢？就是这个人对于未来的生活，他保有非常强烈的热情。他也在过去的人生经历当中，我觉得是已经蕴藏，或者是已经吸收和归纳很多关于生活还有人生哲理的智慧。所以他现在是一个有能力爱，并且有条件爱的人。而且还是一个愿意去爱，愿意去相信未来希望的一个比较好的一个状态啊，非常好的一个状态，内心很平静，很稳定，很成熟。好，这里是我们今天塔罗牌里面啊所看到关于是谁在偷偷的对你想念。这个人有可能是在工作当中跟大家认识的啊，也有可能是你们两个人有这种邂逅偶遇一见钟情的能量。OK， 好，我们继续来看一下关于这个人的特质。我们来抽2张牌啊，看一下究竟是谁他在偷偷的对你想念呢？感恩宇宙。好，请宇宙给我们指引啊。选择到第3组茶金的朋友，
好，我们的第一张牌啊，这是一个，其实这是一个兴趣爱好很广泛的一个人啊。我们这里这张牌啊，什么意思呢？就说可能当前正在去想你的这个人，他是一个多才多艺的人，他的兴趣爱好很多，但这些兴趣爱好并不是他的职业啊，这些兴趣爱好并不是他的职业。比方说，他可能很会画画呀，喜欢艺术啊，喜欢登山啊、滑雪啊、冲浪啊，无论是什么，他的这种兴趣爱好里面，我觉得是一个很有趣的一个灵魂啊，很有趣的一个灵魂。对于他没有经历、没有尝试过的一些事情，他保有一份热情，保有很强的好奇心和爱，就是想去了解他，对吧？对生活充满着热情，但是这些东西并不是他的职业，他的职业可能是其他的啊，他的职业可能是其他的。我感觉到啊，有一部分朋友，就第三组的，也许当前正在思念你的人，他是一个对工作吧，不像是一个就是追逐利益的人。工作对于他来讲，可能只是服务于生活。再讲简单一点，就说工作就是为了赚钱，赚钱是为了服务于他的兴趣爱好，服务于他想要的生活，服务于他想要的恋爱体验、恋爱感受，或者是他想要的什么玩呐，对吧？极限运动啊，或者是他喜欢的一些艺术创作啊，他其实是这样子的一个人。而且呢，我也感觉到这个人啊，他的兴趣很广泛。兴趣非常的广泛，但是呢，可能不一定研究的很深入啊，因为我们这是一个业余爱好者啊，不一定研究的很深入，但是他确实是对很多事情就是充满了好奇心，想去了解，想去经历，想去更多的把经历过程当做他人生的财富，而非只是那个结果啊，他是这样子的一个人。好，我们的第二张牌。我们来看一下这个人啊，这是一个审判者的一个逆位啊，我们来看一下这个人是怎么回事。好，OK，这张牌呢给了我们两个信息。第一个信息呢是在讲啊，他有一点挑剔，有的时候呢，这个人可能会给出太过于直接和直白的一些评论。这些评论呢，有的时候可能会伤到人。比方说啊，可能他今天看你穿了一套衣服，他觉得很不好看，他可能会直接说啊，你今天穿了什么衣服，好丑哦，就给人感觉哇，你怎么能这样讲啊？但是我觉得这个人没有坏心思，他是这样子的一个性格啊，有的时候可能会看到别人，比方说说的话很难听，或者是说了什么样子的语言，他觉得这个人真的是太坏了，或者这个人太没有素质了，他可能就会就是很直接的把这个事情给说出来。所以呢，有的时候其实我觉得他是一个性格还蛮激烈、很明显的一个很鲜明的人格特点，他有非常强烈的自我观点，有的时候这个自我观点可能是审判的，带有批判性的啊。那么这个能量呢，会让他爱他的人更爱他，恨他的人恨之入骨啊，非常容易得罪人。但是呢，也有一部分人啊，非常的欣赏他，因为现在敢说直白的话，敢去我们在讲揭露社会不公的人已经越来越少了啊。这个人他不太去约定俗成的被世俗所约束和捆绑。第二个能量是在说什么呢？这个人是一个有官职的人。第三组牌的朋友，这个人是一个有头衔的人，这个人是一个有权威的人，他有一定的社会地位，或者是有一定的金钱财富啊，在他的这个我觉得是在他的资源里面吧。所以呢，这个人他不屑于金钱和地位带给他的这种荣誉。有些人呢可能会是金钱和地位的奴隶，就是说一旦有了钱，一旦有了地位，他会更加多的想要更多呀，更多钱呢，更高的地位啊，就不断的在这个路里面啊，不断的去，我觉得是继续的去更多更多。但是呢，第三副牌的朋友他不是这样子的人，也许他有很好的条件让他可以很轻松的，或者是有这样子的天赋能够到达那个位置。但是呢，到达那个位置吧，他并不是说 OK 我有了这个位置我还要往上，我还要更好
而是他在用这个位置或者是这个资源钱里面的东西满足自我兴趣爱好里的事情。他的性格非常的不同，有些人是金钱的奴隶，这个人更像是他把金钱当做他的奴隶，金钱是为我所用，地位也是为我所用，所以有的时候这个人可能会有一点点我们讲的啊，不能叫滥用职权，我觉得他有的时候会用手中的这个职权或者是手中的这个金钱来达到自己的某种目标啊。刚才我讲的一个例子就是赚到钱以后就玩嘛，赚到钱以后就去画画呀，蹦极呀，跳伞呢，或者是玩一些他的这种装备呀。他的权力很高，他可能用他的权力去帮助别人呢，或者是用他的权力去鄙视那些不好的人呐等等啊。所以我刚才讲这个人很容易得罪人的，但是呢爱他的人会更爱他，恨他的人呢也会恨之入骨的。他是一个性格非常明显非常突出的一个个体我们今天是这样子的一个 judge 我们今天看到2个能量。好，接下来呢我们来看什么我们来看一下在他对你的这一份想念里面包含了什么样子的信息和内容呢？我们来看一下他究竟想了关于你的什么。我们来看一下这份思念和想念中的内容有哪些，来我们来连接这个能量好，请宇宙给我们指引，他都想了些关于你的什么。好，我们来看一下这个OK， 第一张牌我认为我们应该还去见别的人。这什么意思呢？就是说比方我们在约会的时候或者是在寻找这个对象的时候我们可能会同时会跟好几个人约会或者是我们今天认识了好几个朋友我们都想见一见，都想了解一下。那么这个人觉得你们的关系现在其实还没有到达那种一定要怎样，就是他并不想捆绑你，也不想束缚他自己。他觉得现在呢，其实我们就说你跟他2个人也可以去看别的人，也可以去找别的人。Interesting 他是这样子的想法我觉得他在感情里好开放，非常的现代然后呢，第2张牌是在你行动之前要想好。这张牌呢，其实给我的感觉是什么就是这个人他在情感里面给我的感觉他很开放。OK， 这个人在感情里很开放。这个人他可以很爱你的同时，他也可以去爱别人。这个能量可能有一部分朋友听起来可能会很生气但是请大家不要生气。这张能量呢，给我听到的信息是什么呢？就是这个人他不会轻易的给出承诺，他会对你好，他会爱你，但是我觉得他不会轻易的给出承诺。这个不给承诺跟你没关系，不是因为你所以才不给你承诺，是他这个人有可能我这边听到有可能呢，比方说第一个他喜欢开放的关系，第2个他也许是不婚主义者，第3个他在非常确认非常确认的意思是他要去见很多人，然后呢他要明白自己究竟是什么样子的一个人，因为他自己不清楚，他得通过不断的去连接、认识、了解，才能慢慢的清楚自己究竟想要什么。就好比我们去买衣服，我们看到了很多漂亮的衣服，我们在决定比方说那个晚宴最终穿哪一件衣服的时候，我们要试很多套衣服，或者是结婚那一天我们要在结婚之前试很多的衣服，看很多的裙子，或者是试很多套西装。也许里面有很多好的，但是呢最后只能选一个，他得首先去经历去体会，他才能够真正的下定决心，对吧？这是第3个。所以我觉得这个人当前呢不想限制住你，他也不想捆绑自己。你们2个人关系很好，但是他可能现在呢缺乏对你的这种承诺，1对1的承诺。这个人你看他兴趣爱好很广泛，他很热爱自由，
他很享受自由，他会对你好，他会对你热情或者是热烈，他也愿意跟你发展，但是他却不想排斥他和其他人交朋友，他跟其他人发展的可能性。在你行动之前想清楚，我觉得这张牌是共勉的话，他希望你能够去谨慎的对待每一个人，不是说因为他然后你就可以比方说全身心付出，然后把自己所有的爱给他，他也不希望你这个样子，他希望你能够小心谨慎的去选择你人生中的伴侣，包括对他也要考验再三。因为每一个人其实我们跟这个人的时间，就有些人他会说有些人我们很短的时间就可以了解彼此，但有些人真不行。有些人刚开始的时候和时间久了以后真的是判若两人。有些人刚开始的时候可能特别的友善，特别的 nice， 特别的温柔，或者是特别的善良给人的感觉，但时间久了也许你会发现这个人简直就是个恶棍呐，对吧？但是呢也有的人可能有那种相见恨晚的感觉，也许就那么一点时间，通过一些事情，通过一些案例，我们就已经能够看到这个人的本质。那么这个东西呢是需要机缘的。所以当前呢，我觉得这个第三组牌的朋友，你们现在想在这个就当下偷偷想念你的人，我觉得他对你既有思念，也有一份中立他对你有爱，但是他也有中立的东西。他希望你能够真正的谨慎的去做出判断。如果你选他的话，他一定很开心，但是他希望你的这种选择并不是盲目的，不是冲动的，而是在看过很多人或者是经历了很多事情以后，你确认无疑的认定这个人就是他，是你要找的那个人。好，我们的最后一张牌看一下他对你的想念里有什么呢？他说你是重要的你是重要的，意思就是说不是说他现在去见别人或者是交其他的朋友好像就是你不重要，或者是他不他不 care 你，就是他不在乎你，其实是他很在乎你。这句话 you matter， 就是你对于他来讲是重要的，他在乎你，他在意你他在乎你，他在意你。所以第三组牌的朋友可能你们现在对于这样子的一个人怎么讲呢，看你们是怎样的一个性格有些人呢可能是觉得这样子的他很好，但是可能也有一部分的朋友呢觉得这个人是不是有点渣呀，但是也看你们这个渣的这个定义是什么就有些人呢可能觉得这样子的人反而更加的其实负责任一点，因为他至少知道自己不能够轻易的去付出这个承诺，每一次都承诺，那个承诺就不是什么东西了，没什么价值。也许他的一生只会有这样子一次或者是两次的承诺，而这样子一次两次的承诺里面包含了太多他的考验，他的确认，他的一而再再而三的肯定所以当前的他呢觉得你是重要的，你绝对是他的众多人选里的第一名，非常的重要，非常的关键，你也非常的好，所以他对你的付出情感呢都很棒。但是呢他现在还不想去做终极的承诺，不想去完全的放弃其他的可能性。也许这也是对于他自己内心的考验，也在给你机会去真正的确认自己的内心他是这样子的一个，我觉得是很开放的一个人，很怎么讲呢，就是给我的感觉就是很现代不是那种很传统的人。 OK 好，那我们的接下来看什么？我们接下来呢看你们的发展，我们来看一下近期你们两个人可能会有什么样子的发展，有没有什么样子的发展，又会往哪个方向去发展我们来看这个。好，选到第三组牌的朋友，我们来问宇宙宇宙请你告诉我们，那么第三副牌的朋友接下来跟这个偷偷想念你的人之间呢，你们会有如何的一个发展，有没有什么样子的发展，往哪个方面去发展呢？宇宙请你给我们一些指引，感恩。OK， 好，第一张牌是魔法师。
这张牌是什么意思啊？有人啊，你跟他两个人之间有人呢想要去显化这个关系，坐实这个关系，或者是说让两个人可以定下来。魔法师的能量很强烈，也许啊，这个魔法师的能量代表着当前来听第3副牌的朋友你们的能量和信息。也许你们觉得这个人非常的怎么讲呢？他是一个自由的灵魂，但是你们却很想去和他并肩，或者是跟他一起。还有一些朋友呢，可能会在近期看到的是这个人，因为他不是说他也是觉得可以去见别人嘛，他想通过别人来确认自己当前的内心。那么通过别人的对比，也许他发现的并不是说还想去经历更多，而是通过跟别人对比看到你真的就是他的唯一啊。因为有的时候真的是不比较也不知道啊，比较了以后就会发现你就是最好的啊，你就是最好的。所以呢，我看到其实在未来吧，我觉得你们的关系是很有可能被公开或者是被落实的，这是一个好消息，对不对？魔法师，好。第二个，我们来看一下这段关系的未来发展，近期的一个发展啊。好的。这张牌是什么呢？哦，好。我们的第2张牌呢是 Justice 的逆位。这张牌呢非常有意思啊，今天的这组牌非常有意思。我觉得今天的这组牌啊，就是我们看的这个未来发展里，第1张是魔法师正位，第2张牌呢是公平正义的逆位啊。它说明什么呢？说明在这段关系里啊，第3副牌的朋友，你跟他的意见不合，你们两个人对待这段关系的未来，我觉得当前来看的话，意见非常的不统一。有一个人呢，可能是想落实这段关系，想把这段关系确认下来，公开、表白、表达、显化出来。而另外一个人呢，是不想做决定。另外一个人呢，可能当前呢，觉得这个决定还没有办法做出来，或者是说当前呢，他还需要更多的思考，更多的信息来让自己下定决心。所以呢，在这个能量里，我们又接触了这个人对你的这个想法嘛。所以第3组牌的朋友，我觉得这个显化里的魔法师是你，而在这个 Justice 的逆位当中的这个能量呢，是他。那如果说第3组牌的朋友，你想在未来对他表白，或者是去询问所要的这个承诺的话，那你们就要小心了啊，一定要小心了。因为这个人他未必当前可以给到你最满意的答案。也许你会说，你对我这么好，你这么的认真，而且你对我这么的有热情，为何不可以呢？那么答案就在这里，也就是说他现在还需要更多的时间，他还想去通过比较了解确认自己的内心。他对承诺这个能量可能是有一点点敏感的，不是每个人都可以立刻马上给承诺。有些人对承诺非常的恐惧，非常的就是说要一而再再而三的确认才能够做到。这个人有可能是一个 commitment shy 这样子一个人啊，就是说非常的做不出这种所谓的给出承诺这种事情啊。所以说对，大家看一下。那我们现在看什么呢？既然讲到这里，我们就来看宇宙给你的指引，好不好？可能很多朋友现在就非常需要这个建议了啊。那基于这个能量呢，宇宙当前给你怎样的指引跟建议啊？我们来听这个信息。好，请宇宙给我们指引。宇宙当前给你的指引建议是什么？好，第1张牌是大拦路啊。这张牌呢是说，首先你要站稳自己的立场，无论别人是同意、不同意，还是有什么样子的想法和意见，你去做你认为对的事情。
这张牌非常的坚定啊，这个大蓝鹿啊，给我的感觉，也就是说，你不要管别人怎么说、怎么想，或者是他会怎样，你只要遵从自己的本心，遵照自己的内心想法去行动就够了。而且当前呢，你相信的这个事情，也就是你信仰当中你认为对的，你认为要去做的这个事情，不要犹豫，而且你还要捍卫自己的想法，捍卫自己的观点。这个是大蓝鹿，其实给人感觉非常的坚定啊，就是站在那个地方屹立不倒，站在那个地方很挺拔，自信、勇敢和从容的能量是当前第三组牌的朋友宇宙给你的指引，大蓝鹿。 OK， 好，我们来看第二张牌，宇宙给你的指引和建议是什么？感恩宇宙。第二张牌是八爪鱼，这张牌讲什么呢？宇宙说你呀，一定要去锻炼自己，或者是训练自己可以变形的能力。变什么呢？第一个，改变自己外貌特征；第二个，改变自己的言行举止。这张牌给我的感觉是什么？就是说，根据你的环境，根据这个人的口味而改变。还有一个呢，是多变，能够使他更加的对你感兴趣，或者是你的多样性、多变性会增加你的魅力指数。我们来看第一个能量，我们要去变这个形状，对不对？我们可能会在外形方面啊，可能第三组牌的朋友就说这个人可能他的口味比较的特别，那么你的外形方面可以去改变，变化，一个是他喜欢的，再一个呢可能是看一看他的喜好啊，不是说你的喜好，也许你变化他的，就是按照他的喜好去变，他喜欢什么样子你去改一下或者变一下，也许他会更加的去认定和认可你。第二个呢，就是你的言行举止，因为这个人啊，他其实是一个很丰富的灵魂，然后呢，这个人很多地方我觉得可能是一个放荡不羁，而且他的兴趣爱好很广泛。那么如果你是一个比方讲比较宅的，或者是你比较的喜欢自己一个人独处，那么你们两个人可能在某些方面就不会有那么多的默契，也不会有那么多的机会去相处和连接。那么如果你觉得你是一个很内向的性格，或者是你喜欢独处，但是你也不排斥，对吧？了解更多的新鲜事物，学习更多的有趣的知识，画画这个是养育小植物的培养小动物蹦极、冲浪、爬山这些东西，你觉得你也不排斥，你也很想去了解的话，那么你从现在开始去了解这些，去学习这些，去玩这些的话，那么你们两个人会有更多的共同话题，你们两个人也会有更多的所谓的心有灵犀，也会有更多的共同兴趣爱好以及话题可以聊，对吧？那么最后呢，就是说改变自己改变自己不是说你要去因为他而改变你，不是的，而是说有的时候我们不要太单一性，我们可以通过一些变化来使自己的魅力指数提升，而有的时候其实这种变化我们也是在增加自己的一个，我觉得是能量，或者是提升自己的能量。我们也可以通过这种变化的能量信息来更加多的去用各个方面各个层面的信息来更加多的去肯定和确认我们所相信的这件事情。我们每一个人都会有一个信仰的这个信仰是什么？可能你单一的从一个角度来看的话会有一点片面，而如果当你自己能够从多方面的角度去确认，不断的确认，不仅仅能够形成你自我的一个信仰，你的一个观点，而且你能够更加确认你所信任的这个东西，它就是代表着你的价值观，你的理解，你的世界。好，那这里呢就是第三组牌的朋友今天呢我为你们所连接关于是谁在偷偷的对你想念的所有的信息。那么祝福所有第三组牌的朋友呢，在未来的发展当中你都可以如愿，你都可以去按照自己的心意去行动。那么在这里呢就祝你们成功啦，那我们下期再见，拜拜。